点了个外卖，粥啊，这啥？酸梅汤，我操！一个蛋。哎我操！已经撞到了，都给撞到了。哪儿啊？有卧龙吊你看多长分了？你是故意要推下水里？对，然后捅进去。你会不会补啊？你打钱？上次不会，就是因为你不会补，把人家推给补。走一段高速吧，后面走国道。都可以啊。他在上面走一段高速，然后再走国道。为什么？公里数少了，232。你是多少啊？离开这里，他们去乌鲁木齐，我们去魔鬼城。他在下在3个2个多小时3个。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钟啊。今天是2024年的7月12号啊，下午的2点21分。现在我们离开这个鬼城市，今天跑一个230多公里到魔鬼城。OK， 又熄火了，我操！7块97。本次加油已完成，请放回油机。再次光临。小菠萝，哇，小菠萝才2块钱，2块钱我就买了。套餐可以用显卡支付金额这里大平原啊，树也没一个，这边油田啊。对啊，看到网易不就油田吗？这么往前开，晒死了。现在应该是最热的时候。还在，现在31度，我操，31。
以啊，骑上去拍啊。下来再骑。那个房车营地那个地方。啊？房车营地那里。哪个房车营地啊？就是前面过来呀。啊，可以啊。行了，你还要再往前面来。对，那你先走，我往那边骑。前面等等我哈。嗯，好。奇怪，这个声音不对劲啊！这个声音有点不对劲啊。刚刚啪的声音，现在感觉是挂档也不怎么好挂，有点问题，你知道吗？找个能挡太阳的地方搭帐篷吧。这边都是专门用来那个的。叮，什么声音啊？怪怪的，啥声啊？听。哎，这边全是玉雕、玉管、品玉。啊，我就没有找到修摩托车的、修车的什么车行啊，都没看到啊。我这个车声音有点怪，太怪。搜了一大圈都没有，地图上还搜不到，到底是啥问题？不过也不影响我开，没事，我接着开吧。这里也找不到修车的，我只能去那个布尔津看看了，明天去布尔津看。